クターちゃん、ずっと執務室にこもってないでさ、今度私と採掘場を回ってこよう。不是，别老待在办公室里了，改天跟我去矿场上看看吧。接下来要介绍的这位即将上岛的干员名叫杨辉，种族是扎拉克，出生于连姆必托，他专精图纸修正、钻探、枯井、浇筑等，职业是重装中的决战者。他的天赋名叫图纸校正，效果是自身获得一定的物理减伤，并且在战场停留一段时间后效果翻倍，特性是只有阻挡敌人时才能够恢复记忆力。然后是技能一介绍，技能开启后杨辉对攻击范围内所有敌人造成一定物理伤害，可充能。技能二，技能开启时杨辉获得数层可叠加的防御力增益，每受到一次伤害消耗一层，可主动关闭技能。啊，你就是大家说的博士，我是新来的工程部干员，也是雷姆比托夏纳工程小队的工头，这是我的名片。总之，钻探、掘进、浇筑工程方面我是专业的。夏纳工程小队成立以来，承接矿场与建筑等大小工程项目30余项，保持着事故率为零的记录。现面向全雷姆必托招募技术工人若干，他刊登此广告，要求精通掘进、浇筑、勘采、爆破、矿井通风、矿井轨道运输、轨道维护等至少一项相关工程技术。入职后，小队也将另外提供专门培训，年龄不限，能正常工作即可，待遇包吃包住，提供具有行业竞争力的薪资，购买健康保险与矿石病意外险，提供免费的年度医疗检查，有意者请直接与工程小队负责人夏纳穆伊曼联系，欢迎您的咨询，期待您的加入。感谢各位博士的观看，喜欢记得订阅按赞，那我们下部影片见。